挑战一天，学习一个新技能。今天学的是洗衣机维修。一个视频教会你洗衣机的所有维修技巧。洗衣机洗完衣服异味重、发霉，深度清洗内桶和夹层污垢就可以了。如果洗衣机不能上锁，无法启动，检修门锁开关配件就可以了。如果洗衣机一直进水，无法止水，更换进水电磁阀就可以了。如果洗衣机电机空转，滚筒不转，检查传动轴承，及时更换就可以了。如果洗衣机自动频繁停机跳闸，检查线路漏电，做好绝缘就可以了。618不止划算，上门更快，520务实浪漫。